Hello， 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八戒，欢迎回到八戒漫谈美国。现在是美西时间2025年10月17号洛杉矶周五下午的2点48分，正在进行八戒财经美股观察的现场直播。那么在过去的2-3个交易日，美股每次都是呈现高开低走，特别是在周三和周四非常明显的高开低走。那么今天呢，在凌晨的1-2点钟，在洛杉矶凌晨的1-2点钟，当时的三大股指的期指呢，也是重演了上周五的那波行情，直接在盘中暴跌 1.6%。那么幸好随着今天洛杉矶的早晨的9点钟左右呢，这样的一个盘面的拉升，主要是随着社区银行的财报的公布慢慢的转暖以后呢，美股三大股指呈现一个反弹，但是在盘中呢还是有一个来来回回的反复，盘中也是一度下跌 0.7% 左右。那么从期权方面层面呢，更加微观的数据能够有非常明显的体现。现在呢并没有到各位朋友们各位投资者松一口气的时候，反而我在我的会员群呢，今天包括昨天呢，虽然没有昨天在前天没有做直播，但是不停的提醒我的会员里面的小伙伴们一定要注意逢高卖出，逢高做保护。当时的高点呢 RV 的价格也比较的便宜，然后整个的期权 SPX、QQ 的保护的价格也是比较便宜。今天盘中呢也是多次提醒我的期权的会员，也是要求他们进行相关的保护。从更加细节的期权数据呢，今天给大家带来一点免费的分享，希望能够帮助朋友们更加完善的从微观的角度理解未来的5到8个交易日到底是大盘如何的走。那么包括像美国的停摆的黑洞，目前已经是进行了17天了，这基本上是最近的10年以来的一个非常长的一个停摆时间。那么很可能呢，有一些预测大概会放到感恩节才能够恢复。如果是这样子的话，那么美股一定90%的大概率会这样的一个汹涌的下跌的。硅谷银行的危机呢，当时美联储是赶紧的下场救市，否则的话直接就是08年次贷危机的重演。那么一起来进入今天的主题，希望朋友们积极的点赞、评论、转发、订阅八戒的频道，给八戒最大的支持和鼓励。好了，我们首先来看过去的24到48小时到底全世界发生了哪些变化？为什么美股呢在过去的2-3天都是呈现高开低走的行情？硅谷危机包括联邦政府的关门危机愈演愈烈，整个的中美的贸易战是越打越汹涌，到底是什么行情呢？一起来给大家解读一下 FRCC 的大类资产的行情。 FRCC 大类资产股债汇商，股票债券，商品大宗，原油黄金铜银，外汇呢就是美元。我们来看一下目前的行情面。首先来看美国政府的关门危机，目前司法系统面临资金枯竭，联邦法院呢可能要进行有史以来30年的有史以来全部联邦系统的休假，强制性的休假。那么所有的案件呢全都要等待未来的复盘以后才能够继续的开始。从这样的一个90年代到现在的2025年，过去的30年从来没有见过的关键日期，休假通知发出日2025年的10月20号，也就是在下周一。那么未来呢一周是美国众议院休会的一周，所以整个目前美股第一个大雷就是联邦政府的关门，直接造成所有的数据黑洞。基本上呢你们目前看不到号称恐怖数据之称的美国联邦公布的这样的一个零售数据，零售月率看不到，包括一些物价的指数变化你也看不到，非农数据你也是没有的，通胀数据目前也都是看不见的，包括出请失业金你也看不到。所以目前都是在通过一些私人公司发布的数据来进行一个数据定价，所以那么就会直接出现一个非常明显的偏差。如果跟预期不一致，无论是偏向于好预期或者坏预期，都会造成再一次的重新定价，就会造成美股的 VIX 包括美股整体的大波动，直接进行一个再一次的重新定价，非常的危险。所以呢我一直说进行买保护。我们来看一下具体的细节，消费信贷的警报。目前呢汽车违约率飙升，与15年前之前相比呢，美国汽车贷款呢违约率飙升了 51%。从10年到25年，目前逾期60天以上的汽车贷款呢大幅度的攀升，
第一个主要就是因为价格飙升，现在买车价格非常的贵，利率所推动。目前呢，汽车贷款的利率比房屋贷款还要贵，大概都在6甚至7左右。那么不良贷款呢，可能要在8到9。市场对比呢，信用卡、个人贷款呢与消费贷呢形成鲜明的对比。汽车贷款拖欠率过去15年连续的恶化当中。但从八戒目前所分享的，我所观察到的联邦目前所统计的这样的一个 delinquent 的一个房贷呢，其实并没有任何大幅的攀升。从整个homeowner 不管是投资房还是自住房，整个的违约率来看呢，还是维持在最近30年来的低点，比08年次贷危机要低的很多。所以从房屋贷款目前质量来看呢，还是比较的 OK 的。那么来看一下目前全球包括华尔街影响最大的，在昨天包括在过去的72小时，周三周四2天都是呈现非常明显的高开低走，盘中一度转跌 1.3%， 然后尾盘还是进一步的下跌。那么在昨天的凌晨呢，三大股指纷纷暴跌将近 1.6%、1.5 左右。当时 QQQ 干到了590， SPY 干到了656左右的价格。地区银行的危机信贷质量引发震荡。那么最近的美国地区银行的质量是非常的差，那么直接造成了地方的社区性银行，特别是来自加州的信贷银行，它的母公司呢是 Zions， 目前披露的子公司冲销贷款呢大概有5000万美元的不良贷款。整个涉及的圣地亚哥的一家公司目前大概涉及了 1.65 亿美金的不良资产，涉及了2-3家的社区银行，整个造成股价当天暴跌 13%。 Western Alliance 目前呢同一个贷款人股价直接暴跌 11%， 都是来自于圣地亚哥的一个地区性的一个贷款。那么直接是造成欺诈，因为很多的这些贷款细节我也看了，直接大概有2-3亿美金直接就是消失掉了。那么还有一个叫做 First， 还有一个汽车的，就是全美国最大的一个汽车公司，汽车零配件公司，整个涉及了100多亿的负债。那么当时他的一个伪造的数据呢，直接伪造出来，当时实际的负债呢有120多亿美金，给他们的像给华尔街的投行 Jeffrey 呢，他是他的一个重要的承销商跟一个投资顾问。那么他目前披露出来的数据呢，给到他们的数据是仅仅只有56亿美金左右，而实际曝光出来呢有超过120亿美金的负债，直接造成 Jeffrey 也是创下历史记录以来最近2-3天暴跌的将近 25% 左右的股价。那么专家警告，目前老债王格罗斯说，地区银行的蟑螂可能会进一步的影响股债市场。昨天呢，杰美戴蒙 JP Morgan 的老板掌门人也说了，你在房间里面发现了一个蟑螂，那么绝对不会只有一个蟑螂，可能就是一片你还没有发现的。那么今天地区性银行的周五股价反弹 ，KBW 的银行指数早盘一度是暴跌 3%到 4%， 目前尾盘收涨 0.51%， 主要是受到地区银行的相关的其他几家地区银行的财报的提振。那么有一个目前明显的一个反弹，但是并不代表这些风险性已经被彻底的抹除掉了。那么如果有这样的一个行情出现的话，就可能不止一个危机的呈现。那么如果有这样的一个一连串的，就相当于当时硅谷银行，当时是全美国第16大的银行，硅谷银行跟 Signature Bank 整个在纽约的，目前也是全美国排名前20的银行，直接是暴雷，直接凉，当时的2000亿美金的市值灰飞烟灭，短短的48小时。那么大家去回顾一下，就能够发现整个的第一个就是联邦政府的关门危机，第二个呢就是来自于地方银行的信贷质量，那么第三个呢是来自于欧洲的央行，包括像2周之前来自英格兰央行的警告，包括在1周之前来自于 IMF 的央行的警告，第三个呢是来自于今天欧洲央行的警告。千万不要觉得这些人在放屁，这些人他们的数据，他们的观点呢，他们的前瞻性远远是高于普通人的，一定要有相关的眼光来看待这些大的央行发出的警告。那么前几天呢都是一些英格兰跟 IMF， 今天的欧洲央行管委会兼德国央行行长他说密切关注金融资本市场不稳定性的迹象，他指出股票表现集中在少数几家的公司之上，他们的估值正在驱动整个市场。前 IMF 的总裁最近将当前的情况与2000年互联网泡沫相比较，他表示到不会立即同意这种看法，但是确实这是需要关注的问题。对于少数公司有如此之高之集中的一些
头寸的持有，那么而且对人工智能抱有厚望的话，密切关注。一旦出现回调，这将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什么？潜台词就是意味着当时24年的8月份到24年的10月份，英伟达爆金币的那波行情，当时的比特币直接从10万好像爆到了7万美金吧，当时那波行情。然后比特币呢，目前也是从上周五可以看到非常明显的插针行情，直接爆掉了全世界200-300亿的美金，160万到200万人爆仓，可能有不少人跳楼，所以呢，我还是认为要注意这样的一个保护。第二个呢，削减你们的头寸，削减你们的杠杆，活下来才是最重要的。首先，头寸要能够留住，活下来，然后再去考虑盈利，先控风险，再考虑盈利。还有一个风险呢，也是我给大家所要不断的每天要关注的，就是来自于黄金。今天黄金盘中暴跌 3%， 那么白银今天盘中暴跌 6%， 空头呢看来是稍微能够松一口气，但是并不代表这种情况呢能够在下周延续。我认为呢，其实松口气呢，从整个的市场情绪紧绷的情绪来看呢，是一个好处。因为目前整个黄金如果以非常迅雷不及掩耳之势，每天呈现45度角疯狂的上涨，短短的自从它突破了4000美金以后，今天早盘直接达到了4378美金的一个历史新高，才2周不到的时间就干涨了将近400美元，非常的夸张，无数的空头悉数被埋，所以呢，大家就能够感受到这种恐怖。彭博策略师 Simon 他说，黄金不仅是对抗货币贬值的通胀的对冲工具，更是对整个全球的金融系统的一个对冲。从严重的信贷衰退到大规模的财政赤字货币化，也就是 MMT， 终极的抵押品，以实物形式持有的黄金，也就是现货黄金，不属于任何人的负债，是无可指摘的终极的人类世界当中的终极抵押品。系统性的对冲。任何的债务，地方政府的，包括联邦政府的债务，各类的信贷产品的风险日益加剧时，黄金可以提供全面的保护。市场表现，黄金日内的跌幅高达 3%， 那么现货黄金从4300多直接干到了4200点，最低4178。Commerce 纽约期金直接跌了 2%。纽约期金呢，目前也是跌到了大概在4250点左右的一个价格。那么给空头呢是松了一口气，我是维持之前的观点，如果有空头尽快平仓，否则的话，未来的半年1年可能会把你拉的怀疑人生，直接会悉数爆掉所有的空头仓位。那么还是维持之前的观点，逢低买入黄金。那么黄金是终极的抵押品。那么黄金目前也能够代表反映市场呢还是不确定性异常的凶险，不确定性来的实在特别之大。那么周度回顾，目前呢，我们来看一下整个本周，标普500周五收涨 0.53%， 本周累计上涨 1.7%， 半导体呢表现最强劲，费城半导体指数上涨 5.78%， 地区银行周五反弹 1.7% 左右，本周累跌 1.73%。那么15号、16号，地方银行的指数累计暴跌 7.5%， VIX 恐慌目前收跌 18%。那么目前呢 ，AR 资本支出黄仁勋的这样的一个预计，它的牛能够实现吗？大胆预测，黄仁勋目前预计全球 AR 半导体目前整个的数据中心支出呢，每年目前大概是在这样的一个从今年的6000亿美元，大概到2030年飙升到2到3万亿美元，标志着未来5年资本支出将实现年均 42% 的增长。摩根大通说，黄仁勋预计的呢，科技行业大概3到4万亿的资本支出可能会存在 1.6万亿的资金缺口。那么摩根大通认为这个资金缺口呢，并非来说非常难以弥补，他的预测可能是可以实现的。2024年呢，大概是在6000亿美金的一个资本支出，今年呢大概是7000到8000亿美金，年增 42%， 也是差不多的。但是目前市场呢，把整个的估值绷得太紧了，我认为目前估值远期的估值全都已经计价到当前的进入到 price in 了，那么稍微有点闪失就会出现非常大的一个风险。那么多头肯定是一个主要持仓，还是放在多头头寸，这里不是叫你去做空，只是说让你警惕所有的不确定性。另外呢，还有关于中美之间的不确定性也是在愈演愈烈，现在并没有任何的行情显示中国跟美国之间有这样的一个让步的存在，因为中国已经对于美国的
这样的一个靠港的费用也是在征收了，美国也是在征收目前中国的船舶的靠港，大概停一次大概就要300到500万美金，都是非常的贵的。那么 Meta 目前创纪录的私募融资大概要私募发债300亿美金的融资 ，Meta 目前面临非常大的一个自由现金流的压力。Meta 保留20%的股权，由 Blue R5 跟这个Planco 这样的一个机构主导，大摩安排摩根士丹利安排融资结构，并独家承销。目前呢，已经发布的债券呢，已经是悉数的销售完毕。较同期美债呢，大概是定价放在2049年，好像是300亿美元，各种期限的，最长好像是到2049年，大概有将近25年的到期。那么比当期的美国国债呢，大概收益率高出来225个 BP， 也就是高 2.25%。如果按照现在 4% 左右的10年债买来算呢，大概要在6.25左右的一个债券收益。那么目前呢，债券价格现货价格已经交易到了 105% 的面值，看来呢，大家还都是在搏这样的一个非常评级非常优秀的自由现金流，每个月都有非常庞大的自由现金流，能够确保兑付的这样的一个 Meta 大科技公司的债券，还是一个香饽饽。那么未来大家还是要关注这样的一个债券的一个价差，还是非常明显的，能够看到未来的行情。那么最后我们来看一下这样的一个美联储政策性的一个展望。美联储呢，目前能够看到10月份呢，大概90%到95%的大概率降息在25个 BP， 期货市场呢预计12月份呢再能够降息一次。那么19位官员呢，有8位预计明年不会有进一步的降息，今年呢大概就是已经降了一次，10月份一次，12月一次，整个利率呢到 3.75 左右。就业市场的压力，那么经济增长放缓到 1%， 住房通胀呈现良好的下行优势。那么通胀呢还是连续54个月高于目标，很正常。那么我认为呢，还是维持之前的观点，26年的7月份可能会到 2.5% 的下方。那么关税呢上行的压力，服务通胀具有连性。那么基本上呢，整个的美联储呢铁板钉钉，还是要进行后续的降息的。好了，那么整个美联储的降息路径呢，就是给大家放到这里了。那么我们现在唯一的好消息呢，就是来自于美联储的降息路径，其他的呢一切都是黑洞，讯息的黑洞跟数据的黑洞，那么都放在这里了，大家就仁者见仁，智者见智，去如何定位你们的持仓，包括你们的各个的仓位的配置，如何去进行安排。那么就放在这里了。那么希望朋友们可以积极的点赞、评论、转发、订阅八戒的视频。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底下网友的评论区的网友的评论，到底有哪些观点，我们来一起简单的回顾一下网友的问题吧。Adam 说，八戒哥等你开播了，是的，谢谢你的关注。Jemine 张说，老师你好，我微信加了你，但是你没有回复我的信息。我不知道你是哪一位网友，你可以把你的网名再打给我 ，OK， 然后稍后我会来回复你的信息。然后下一位网友说 SPX 做末日太刺激了，对 SPX 做末日你可以投少量的钱，比如说投个1000美金，但它的1000美金有可能在10分钟之内就会归零掉，那么如果归零的话你就没了，但如果不归零的话，可能1000美金就能够变3000美金或者变5000美金，确实是很刺激。然后呢梅梅说，请问八戒老师，亚马逊和甲骨文现在可以买入吗？亚马逊我已经在昨天前天逢低的时候我已经进行了相关的建仓，那么我认为是可以做一做的，那么只是我的观点，我认为它未来还是能够回到235左右的上方的，甚至财报比较好的话能够这样能够冲到245左右的价格。甲骨文今天暴跌 7.几%， 昨天前天一路有一个这样的一个2030年有非常好的盈利前景的兑现，当时甲骨文回到了330美金的新高，然后经过昨天包括今天的盘中暴跌 8%， 然后现在到了290的价格，我认为又是给这样的一个买入的机会了。我还是认为甲骨文从远期来看，它目前的300的价格还是便宜的，当然如果有进一步的往下跌到275，我肯定还会进一步的加仓。那么 Grace 吴说，八戒老师好，终于等到你，这一周很忙吧？这一周确实
比较的忙，确实比较忙，开仓平仓特别的繁忙，都是这样的一个等着开仓平仓。然后老师现在想要 all in 长线的股票可以推荐吗？你如果从5年10年来说的话，那么没什么好说的，你就买 SPY 跟 QQ 就好了，其他股票个股就不推荐了。纯长线就是 SPY 跟 QQ， 或者是黄金 GLD 也是可以考虑一下。Grace Wu 说，那么巴结老师，那么这种不确定性的行情做4腿的期权会不会风险有点大？我之前开的 Arcano 这两几天差点突破了心惊肉跳。4腿的其实风险性是最小的，我认为，因为它的成本很低。像我刚刚给大家分享的期权的策略 SP×QQ、SPY 4腿的期权策略，基本上也就是投个500-600美金、300-400美金就能够赚4-5千块钱。这种的话保护来说是非常划算的，大不了就归零，大不了投个500块钱，你归零就拉倒，我就不要了。但是如果你真的往下走的话，给我这样的做空，给我保护到的话，我直接就是450美金干到5000美金，直接就是10倍的这样的一个翻倍。所以来说，我还是比较倾向于做这种行情的，甚至一些更加激进的行情我也都会去做。那么目前呢Lisa 说，目前感恩巴戒老师的点评和分享，周末愉快，各位网友周末愉快。下一位网友说，老师辛苦了，数据很详细，谢谢。这几天 VIX 很高，是不是不建议买入股票？如果我的建议就是获利平仓，有超额获利就可以进行相关的平仓。然后呢，如果头寸太多不方便平仓，就买点 put 来进行相关的保护。Adam 说，讲解非常的精彩。赞，其他网友呢没有你说的那么精彩，那么爽谢谢你的点评，谢谢你的关注，也欢迎加入我的 YouTube 会员，1个月也就是5块10块钱，给巴戒买个咖啡打赏一下也未尝不可。那么各位都是可以丰俭由人。那么好了，那么今天呢主要的内容呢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基本上来说已经无偿的分享了特别多的我的一些犀利的，包括特别多的一些观点呢，也是非常到位的观点呢，都是免费无偿的分享给各位小伙伴了。那么你们就多点赞嘛，点赞太少了，多点赞、评论、转发、订阅巴戒的视频。有兴趣呢可以加入巴戒的期权训练营会员群，也可以买巴戒的课程，先学习巴戒课程，花点小钱，花个50块、100块、200块，先增长一点知识，然后呢这样的话呢，可以这样的有一个明显的一个基本的华尔街的一些策略能进行相关的对冲。好，我们今天就聊到这里，我们下周一不见不散，拜拜。